推动历史发展的真正动力，梳理形成历史兴衰的背后成因，拨开专注帝王人品的道德迷雾，重构物质文明决定的祖先生活。大型历史场景课，在喧嚣中听到沉静的声音，从隐秘的细节看可爱的中国。欢迎收看《隐秘的细节》。我们的故事已经讲到了殷商时代的中期，那时候的中原逐步出现了近千座独立的城邦，道路和交通能力的形成带来了贸易的发展，代表着先进生产力和先进科技的殷商部落，靠着大量青铜工具和生活用品的贩卖，迅速集聚了巨量的财富。尽管其直接控制的版图只在中原核心地带，但贸易的版图却不但覆盖整个东亚大陆，而且与世界上遥远的其他的文明隐隐相连。信息的交流和市场竞争的充分发育，让这个出色的商人部落的王室成了中原名副其实的老大，坐落在今天河南安阳的殷都也成了东亚大陆上排名第一的都邑。到了殷商的中晚期，这里是大中原800城邦联合体的经济中心、政治中心、军事中心和文化中心。但是能让蛋糕变大的因素也可能导致蛋糕的分化。当代世界一个普遍的共识告诉我们，表面上有君王意志形成的王朝样貌，其实全都是特定时代经济关系的体现。在经济关系中，人类的本性不只是趋利避害，还会无尽地追求利益的最大化。蛋糕好吃，就总有人想要吃到更多。在这一点上，经济基础提供的是可能性，而人的本性带来的却是规定性。新的经济关系不仅创造了巨大的财富，也必然会改变社会的形态和王朝的样貌。它的动力方向就是天下财富向最强大的宗室集中，宗室财富向君王的核心家庭集中。用今天的话说，就是强者更强，有钱人会赚到更多的钱。这无关古人的善恶，放眼今天的世界依然如此。殷商时代财富集中的过程重点体现在分封制度的出现和王位继承秩序的建立这两方面。咱们先说说分封啊。在过去的史书上，总是习惯性地把夏商时代上千个城邦都邑称为800诸侯，这种说法并不准确。首先，所谓800城邦是个虚数，竹书纪年上说商汤打夏桀来了1800多诸侯，他们中的大部分在正史中无名无姓，也没人知道到底有多少。这些城邦是不同部落用自己的历史营造的独立经济体，每个城邦都有自己的国王，对自己祖先留下的城邑财产拥有完全独立的所有权和管理权。殷商开国君王成汤在继位之后长达10年的执政过程中，竹书纪年上没有一次列土封侯的记录。实际上，分封作为王朝治理结构的制度设计，是在殷商时代的中后期逐步创设形成的。在竹书纪年中，城邑的册封与宫廷大臣的任命都用命这个字来表达。商汤开国之后，接下来的三代殷商君王，竹书纪年上只记录了对同一个人的反复任命。这个人名叫伊尹，是后世公认的殷商开国功臣，因为擅长用青铜鼎煮汤，还留下了治大国如烹小鲜的金句，所以他又是中国厨师界的祖师爷。
三位接班的君王都是在继位第一年立即任命伊尹为卿氏，体现出对伊尹的尊重。卿氏这个职务相当于后世的丞相，伊尹当了四朝丞相，难免遭人猜忌，所以他的故事从千古贤臣到图谋篡位有很多版本。但这不是重点，重点是他死了之后，商王太甲主持了他的两个儿子伊挚和伊奋的财产划分。竹书纪年上记录了伊尹遗产分配的细节，上面说王命父妻父之田宅而中分之，就是把伊尹名下的耕地和住宅平均分成了两份，分给了他的两个儿子。这段记录中隐藏的信息是，第一，分的只是田宅而不是封国城邑，如果是一座城就没有办法分成两半。第二，没说爵位，嫡长子伊挚后来继承的只是卿氏的官位。之后三百年，殷商部落在中原搬来搬去，史书上偶尔有其他部落前来做客的记录，但是没有诸侯来朝的说法。直到商王足矣的时代，这一情况发生了变化。为了说明城邦的独立性，我们曾经讲到过商王何胆甲时代，彭国和韦国假借为殷商平叛的名义征伐邳国和申国的故事。但这其实是个有关当时城邦关系的系列故事。彭国征伐邳国，两国都在今天的徐州境内，这纯粹是彭国的扩张行为。彭国和韦国祖上是一家，殷商的邻居申人入侵班方，结果是彭国和韦国两家联手夺回班方，逼着申人去向殷商王室赔礼道歉。这局面很像是后来战国时代大国之间的默契关系，就是不到真正决战之前不能盲目壮大自己，让其他大国感觉受到了威胁，否则就会提前引发众人联手的围攻。彭国兼并邳国，壮大了自己却破坏了默契，怎么弥补呢？正好殷商的仇人申国也要扩大自己，侵占了班方，也是触碰了红线。彭国和韦国联手教训殷商这个好斗的邻居，既带有正义性，又拿小国班方还上了人情。这件事看上去给足了商王何胆甲的面子，但何胆甲却没有任何表示。何胆甲不说话，并不意味着这件事就翻篇了。何胆甲的继任者叫足矣，接班第一年就册封了彭国和韦国的国君为彭伯侯、韦伯侯。他给彭国和韦国送去了册封的信物，宣告这两个城邦从此成为殷商的属国。这个定位怎么看都更像是一个严重的警告，一次制衡的叫板，而不是什么奖励。事实上，这次册封之后，竹书纪年上再也没有见到双方交往的任何记录了。到了殷商更加强大的武丁时代，这位战神干脆灭掉了彭国和韦国。商王足矣的诸侯册封也并不都是惩戒性的，在执政的第十五年，他做了一件真正高瞻远瞩的事情，册封了高鱼为宾国侯。宾这个字也写作宾和宾，这三个字在今天的汉语中依然发同一个音。这个远在陕西北部群山中的小国所在的位置，是今天陕西的旬邑县，是泾河流经的一块小平原。与旬邑相邻的县，到今天
还叫宾县。这个孤独的农耕部落周围全是能征善战的西戎北狄游牧部落，生存条件的险恶可能是这个农耕部落愿意接受甚至主动争取殷商王室册封的原因。对中原殷商来说，这个远隔崇山的小国在当时并没有任何财富增量甚至势力扩张的意义，它更像是殷商王室在广袤的西部随意播下的一粒种子。谁也没法想到，正是足以的这次册封开启了决定中国3000年历史的另一扇命运之门。对照史记上开列的周朝君王世系表，你会发现这位高宇正是后来掀翻殷商王朝的周王家族的第11代祖先。足以播下了高宇这个种子，但在他之后的5代殷商国王似乎都忘了这件事，直到盘庚继位，竹书纪年上再次出现了有关封侯的2个信息。第一条是盘庚7年，记录上出现了殷侯来朝4个字。殷侯来朝这4个字之所以引起我们的关注，是因为这是从成汤开国到盘庚执政的300年中，竹书纪年上第一次出现的来朝这2个字，在这之前都是来宾。来朝与来宾当然不同，来朝是朝见供奉，来宾是交流访问。如果当年成汤真的是从夏王朝手里接收了1800-1800个诸侯属国，那么就绝没有300年间不见一国来朝，只见76国来宾的道理。所以殷侯来朝，这是一个重要的历史记号。殷侯是什么时候册封的？竹书纪年上没有记录，这一缺失说明用它来观察册封记录并不准确。但是有没有蜀国是一回事，蜀国来不来朝贡是另一回事。如果不是一件重大的新鲜事，惜字如金的竹书纪年是不会专门记上一个。单纯的分封还可能只是统治驾驭的权术，分封加上了朝贡，这就是下属公司需要上缴利润的经济关系的创新了。正是朝贡赋税制度的发明和完善，为后世的私家王朝提供了占有天下最大份额财富的方式，让王位具有了引无数英雄尽折腰的致命诱惑力。这样一种非商业化的致富路径，在殷商的前期，即使是最贪婪的君王也是无法想象的。它同样是社会经济关系的记录，不是君王变坏了，而是财富增加了，社会变化了。迁殷之后，盘庚一直埋头营造他的新都城。过了5年，新都城建造的差不多了，也许是对方派来了信使，让他又想起了远在西部群山中那个孤独的农耕部落。他再次送去了信物，册封亚禹为宾侯。尽管这是一条很重要的历史线索，但殷商王室的封侯操作也实在是太过随意。从足以到盘庚2次册封宾侯，中间相隔了60年。高宇也好，亚宇也好，不但没有前来殷商都邑朝拜的记录，主从之间甚至连正式交往的记录也没有，而宾侯的下一次册封竟然相隔了100年。在这期间，宾国的王位是随着家族内部迭代自动更替继承的，但宾侯这个身份却似乎并不是自动继承，而是需要殷商王室重新确认的。而且这种重新册封也没什么规律，经常是隔了几代才想起来册封一次。这跟后世嫡长子世袭罔替的王侯制度很不一样，
如果你对照司马迁在史记上整理的周朝君王世袭表，就会发现在段续册封的160年间，殷商王室传了12世，周部落却只是父子相传了3世。这个细节说明周部落当时并没有掌握文字书写的能力，或者说起码是还没有记录自己历史的习惯。后世是全凭着殷商的册封记录交代了这笔糊涂账。这种治理水平，册封所表现出随意就是双方的原因，一边是常糊涂，一边是无所谓。但就是因为这一点点的勾连，最终引发了文明的传递，改变了历史的走向。我们今天能够看到的繁盛的殷商，基本上是在武丁时代爆发的。体现经济关系变化的殷商内外制度变化，也是在武丁时代集中出现的。在竹书纪年上，武丁这个名字第一次出现是他的父亲商王小乙命世子武丁居于河，学于甘盘。居于河就是搬到王宫外面河边的平民住宅区居住，按照武丁自己的说法，是住到了荒野中的贫民窟里，说明这位名叫甘盘的老师是一位平民隐士。命世子武丁居于河，这句话中的世子这个词儿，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隐秘的细节。世子就是太子的意思，这是竹书纪年在整个殷商的历史记录中第一次出现世子这个词儿。如果竹书纪年是严谨的，那么武丁就是中国有文字记载的历史上的第一位太子。这当然是具有标志性的，世子这一词汇的出现代表着东亚中原王朝宗族群体的利益开始细分，核心家庭父子相传独占最大份额利益的继承秩序正式登场。在此之前，殷商君王世系从成汤传到庚丁，一共传位25次。按照实际上的说法统计，这25次中父子直接相传的一共只有9次，而在兄弟之间、叔侄之间、生舅之间传位的却高达16次。是的，你没有听错，殷商王位还有在母亲姐妹中所生的儿子之间传递的。比如外甲、外丙、外人，外就是由母亲的姐妹所生的孩子继承王位的记号。殷商君王的传位不但嫡长子没有天然的优先，而且经常是在叔侄生舅之间传递，继承顺序并没有什么规律可言，这是典型的部落社会特征。王位传承传的是共同财产的管理权，这个财产是不能分割的，兄终弟及意味着财产的共有，固化的父子相承则意味着财产在不同分支的分别延续。在生产力低下的时代，原本规模不大的财产一旦分割，氏族的力量就会明显减弱。早期的殷商王室王位继承之所以看似没有规律，实际上就是因为财产共有，你甚至可以看到家族内部推举制的影子，家族内部从同辈人中挑选出最适合管理共同财产的人选，这并不代表制度的先进，而是让家族强大并且确保每一位成员利益的自然选择。放在后世的道学家眼里，这样的继承安排足以让先王的每个弟弟都心怀期待，让所有的子侄都如履薄冰。这么多兄弟子侄都要争夺王位，肯定会造成混乱不堪的局面。但实际的情况是，殷商兄终弟及、叔侄相传的所有王位交接，史书上没有一次相互残杀的记录。世子武丁
正好处于殷商王室王位传承制度变化的交界点。他是王室推举制的最后一位胜出者，也是父子相传制度的开创者。武丁少年时的出走，很像是在避免陷入王位争夺的尴尬。按照武丁自己的说法，他年少时搬出了王宫，消失于荒野，先是住在了郊野河边的贫民窟里，后来去了殷商最早的都城博弈，以为自己一生不会再有显大的机会了。他只是盘庚最小的弟弟小乙的儿子，同样是君王后代，盘庚的儿子、小新的儿子，继承王位的位置和机会起码跟武丁是平等的。但父王去世后，他回到了殷都，继承了王位。他的世子身份无论是不是后世史家随手赋予的，能够和平继承王位，他的能力以及对殷商王室宗族命运的担当潜力，显然是需要盘庚和小新家族的认可的。到武丁出场的时候，殷商王朝已经在新的基础上发展建设了30年，王室宗族的财富规模超越了以往任何时代，利益关系出现变化只是早晚的问题。武丁这位曾经涉足民间的世子即位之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任命自己的平民老师甘盘担任了主持朝政的卿史。在这之后，他就进入了长达3年一语不发的漫长思考之中。如果我们把他后来执政期间的举措看成是他漫长思考的结果，我们就会发现他是在试图重构殷商部落与中原其他城邦的结构关系，并且试图改变殷商王室宗族内部成员的利益分配方式。首先，他把继续壮大经济实力的任务交给了自己的老师甘盘。考古学家们在甲骨卜辞中多次找到了有关甘盘的记录。在甲骨文中，甘盘被称作诗班，写有诗班的卜辞中最经常出现的是曲这个字，比如呼诗班曲鹏，呼就是商王武丁称呼命令的意思，鹏就是贝利。曲这个字的意思在荀子国富篇里说是其余获财取于计数也，取于计数就是盘点货物计算钱款的意思。为什么用取这个字？荀子注释中的解释就是收取共付。这跟英侯来朝不大一样，英侯来朝拜带点礼物是表示尊重秩序，给多少英侯自己看着办。武帝让甘盘去取，那就是不给不行，给多给少也是武丁甘盘说了算，最起码也是双方谈判博弈的结果。这是中国历史上王室敛财方式的一个重要创新。寻找隐秘在大地上的线索，触摸祖先砥砺前行的轨迹，放大决定历史走向的细节，为世界拼接出一部从未间断的探索画卷。隐秘的细节，下一集即将为您揭示：中国从何时起开始分封诸侯？这些城邦是不同部落用自己的历史营造的独立经济体。漫天星斗的众多经济体从何时起开启了用战争兼并城邦的发展模式？何丹甲不说话并不意味着这件事就翻篇了。您将了解中原王室从何时有了最早的税收概念。单纯的分封还可能只是统治驾驭的权术，分封加上了朝贡，这就是下属公司需要上缴利润的经济关系的创新了。殷商王位为什么从兄终弟及变成了父子相传？
为什么殷商无论是甲骨文还是青铜器，都是在武丁时代突然上了一个巨大的台阶呢？优酷视频，河南卫视实力文化倾情奉献，从隐秘的细节看可爱的中国。6月8日晚8点30，优酷视频全网上线。甘盘奉武丁之命收取贡赋，征缴的范围当然只能是殷商直属的诚意，这让武丁尝到了甜头。但殷商直属诚意的数量是有限的，生产力提高注定是缓慢的，怎么能迅速获得财富的增量呢？好消息是，中原有的是未开垦的荒地，可以兴建大量的诚意。坏消息是，谁会愿意去开荒呢？这时候，诸侯分封制度成了经济规模扩张的解决方案。根据甲骨文的记载，武丁至少分封了超过50位侯爵和将近40位伯爵。这些诸侯的所谓封国，并不是现成的已有诚意，而是指定的一处适于兴建诚意的地点，一处河流冲击的平原，一个小盆地等等。而贸易和财政大臣甘盘此时又成了建设部长和民政部长。殷商的祭司们用大量龟甲兽骨对于甘盘工作的结果进行了占卜。施盘被庞国移民的事情会顺利吗？施盘带人住在北甸吉利吗？甲骨文中到处都是高级打工仔甘盘忙碌的身影，他不但要去视察新建的诚意，还要负责向这些新城移民，当冲突发生的时候，他还要带兵打仗。武丁册封的近100位诸侯，主要是王室宗亲和战将功臣，如果每个爵位都对应一座诚意，那么殷商就成了百亿大国。武丁分封的本质是用诚意、耕地和人口与这些习惯了王位和财产共享的宗亲进行一次交易，并且用物理空间的区隔，在君王核心家庭与各分支宗亲家庭之间永久性地划定出一个全新的定位。这时候我们就能明白，武丁面壁3年一语不发到底是在想什么了。正史上记载的这个故事发生在武丁面壁3年的最后一天。这天夜里，武丁做了一个梦，梦见了一位圣人。第二天他开了口，叫来了朝廷百官，按照梦里圣人的模样逐一打量着群臣，结果没有一个长得像的。于是他让画工画出梦中人的模样，让人拿着到处去找，终于在一个叫傅显的地方找到了画像上的人。这哥们儿是一个正在工地上服刑的苦役犯。差人带着凡人来见武丁，武丁一看，就是这个人。俩人一交谈，果然是个圣人。这人连名字都没有，因为是从傅显找来的。武丁一高兴，于是就赐了个名字，叫傅岳，直接任命为卿士。这可不是个闲职啊，是跟甘盘平级，相当于后世丞相的最高级官员。这个荒唐的故事并不是来自于八卦野史，而是史记上正经当个真事记录的。在《尚书》这部更古老的经典上，还专门收录了卿士傅岳带领百官给商王武丁献上的赞美之词。傅岳当面歌颂武丁：“官不计私泥，为其能；绝妄极恶德，为其贤。”翻译成现代汉语，就是武丁任用官吏，不会安排亲戚朋友，只看能力；册封爵位，绝不会给道德败类，只给好人；
这就是成语任人唯贤的出处。这种话出自被武丁重用的人之口，听上去不但很肉麻，而且毫无底线。但隐秘的细节所透露出的真相是无情的。傅越这个人，除了被发现的故事和拍马屁的宋词，任何史书上再没有记录过他做过的任何一件事儿。这一定不是因为漏记，因为150000篇甲骨卜辞中贵为卿士的傅越的名字一次都没有出现过。傅越的故事在任何时代都是违背用人的起码常识的。如果他是真的，那么我们能够看见的并不是武丁启用平民的善意，而是武丁指鹿为马时面对宗族百官挑衅的表情。可怜的囚徒傅越不过是个道具，武丁用这一极端的行为对习惯了分享权力的王室宗亲进行了一次智商测试。这人是我梦见的，我说他是圣人，你们说呢？测试的结果是王室宗亲接受了武丁开出的交易条件，比如武丁的叔父曼就被封到了南阳附近的邓国，当然这个条件也是足够优厚的。当这些宗亲习惯了享有自己独立的诚意，开始感到幸福快乐的时候，武丁听到了响彻朝野的颂歌。这是殷商王室宗亲新秩序的起点，宗室贵族拿到了属于自己的资产，他们当然依旧是进入集团董事会的优先人选，只不过这种资格不再是上天之选，而是由君王挑选的。至于王位，如果你不是武丁的亲儿子，那就永远也没机会了。武丁面壁3年，思考的当然不仅仅是如何剥离处置王室宗亲的权力清单问题，要想变得更强大，殷商王室还有一个短板，青铜作为先进科技、先进生产力甚至是货币财富的直接代表，对殷商王室财富增长和老大地位的强化至关重要。但中原一带没有多少铜矿，当时的铜矿主要分布在中原东南和西南地区，殷商巨大的青铜加工能力只能依靠贸易获得原材料，这是一笔巨大的成本支出，而就严重影响到殷商的利润。在武丁执政的第32年，这位如日中天的君王带着王朝的大军进行了一次远征，这是武丁时代被竹书纪年上记录的第一场战争，原文是伐鬼方刺于京。这场战争打了3年，最终以武丁占据了这个鬼方城邑而告终。这个鬼方到底是谁，会惹得武丁如此大动肝火？殷商时期的鬼方通常是指东亚大陆西北地区的游牧部落，在很多人的想象中，游牧部落与中原部族的冲突几乎是天然的。但是我们已经知道了，无论是西北还是西南部落都是中原文明重要的参与者。直到武丁时代，无论是西北还是西南的部落始终都是中原殷商的来宾，是客人而不是敌人，是先进技术的引进者而不是破坏者。盘庚的前任商王杨甲曾经有过西征丹山戎的战事，尽管是史书上记载的商王第一次西征，但征伐的并不是西戎，而是今天山西晋城丹水河一带的丹山戎。在整个殷商前期，这种西征的战事仅此一例，而在整个殷商的中期，双方没有一次战争的记录。这并不是说当时的游牧部落打不了仗，而是当时的中原不值得。中原的青铜、兵器、车辆、马匹
甚至玉佩都是人家带来的。你的耕地和诚意人家又不要，人家的牧场你也不要，双方实在是没有什么战争的理由。远方部落不值得劳师动众，并不意味着近处的部落就无利可图。武丁抓经济用的是能臣甘盘，抓军队却还是用亲人。蒙氏宗亲中有一个武丁的忠实粉丝，被武丁封为雀侯，单看这个名称就有点小鸟依人的意思。但这位兄弟却是一位战神。雀侯的封国所在一般认为在今天河南的荥阳市附近，看看地图就知道这里是黄河进入中原的门户，所以在一定程度上可以说雀侯就是殷商中原西部安全的守卫者。甲骨文上有大量武丁让雀侯去作战的占卜记录，比如问雀侯和子商去攻打姬方能打赢吗？看看地图，这个姬方就在今天山西的南部。还有一组甲骨是占卜一场有来有往的战争会出现什么结果，国王让雀侯去征伐更方，更方又来征伐雀国，谁会获胜呢？再看看地图，这个更方就是今天山西最南端的垣曲县的古称。这些所谓的西征不过是与中原西侧近邻的小规模冲突，它的起因也未见得是因为对方的骚扰。查查垣曲县的特产，你会发现一个隐秘的细节，那就是这里有铜矿。难怪呢，强大的殷商要去征伐一个山中的小国。还是说说竹书纪年上正式记载的武丁的一场大规模对外战争吧。关于这场战争，竹书纪年上有明确的提示，叫做伐鬼方次于京。这场战争整整打了三年，完全是志在必得的战法。到目前为止，几乎所有对武丁这次战争的讲述全都异口同声地认定他打的是遥远西部的游牧部落。但武丁时代经常爆发的仅仅是西部近邻的冲突，没有任何证据表明遥远西部的游牧部落曾经进犯过中原。这场漫长的战争对武丁有什么好处呢？而且去征伐遥远西部的游牧部落，竹书纪年上为什么会说军队驻扎在了京地呢？在今天一般认为荆楚大地是指今天的湖南与湖北，但是在殷商时代荆楚所指的区域要靠北一些，主要是指今天的河南南部、湖北北部地区。如果武丁的伐鬼方是征伐西域的游牧民族，从中原到甘肃放着大平原不走，却非要绕远翻越秦岭险峻的群山，而且是去跟无冤无仇的客人打一场没有任何利益诉求的战争，这实在是犹如祖先的纸上。今天的时间不多了，留一道思考题吧，请大家从利益的角度仔细找一找武丁驻军于京征伐的鬼方到底应该是谁。一个辅助的线索是，为什么殷商无论是甲骨文还是青铜器都是在武丁时代突然上了一个巨大的台阶呢？下一期我们会带来答案。这里是隐秘的细节，咱们下期再见。寻找隐秘在大地上的线索，触摸祖先砥砺前行的轨迹，放大决定历史走向的细节，为世界拼接出一部从未间断的探索画卷。隐秘的细节，下一集即将为您揭示中国历史上第一次大规模的青铜之战。这里不但有铜矿、铅矿，
而却是殷商时期最重要的青铜冶炼、铸造加工的生产地之一。您将发现长江沿线存在着一个与殷商王室平行的青铜家族。这一带有四个最近的地标，是雍、彭、卢、浦。您将意外地看到，发明了伟大易经的祝融巫师今天还活着。我们将要给你送出一份惊喜，就在炎帝妻子的赤水，今天贵州的关岭一带，有一种跟甲骨文一样古老的文字，至今还活着。优酷视频，河南卫视，实力文化倾情奉献，从隐秘的细节看可爱的中国。优酷视频6月15日晚8:30全网上线。箫声渐落无人追，莫要无奈重徘徊。更尽孤孤空留回，月自迷离人憔悴。相思紧锁，玉树心欲乱，却空门难缺。谁是春宵后，几度纷扰愁。独坐阡陌游，黯然化浊忧。恩怨愁难折，此相思紧锁，玉树心欲乱，却空。感谢独家知识短视频合作平台苗东百科。苗东百科，世界如此简单，考场如赛场，小初高在线辅导，就上网易有道精品课。感谢腾讯微视、中国网文化发展中心、顶端新闻、360娱乐、同城旅行、中国联通沃邮箱、西鸟公考 APP、 西半球 APP、 土巴兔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这世界很酷。